Rotor 今天要开箱的是 POP 系列的 SOC 索隆。SOC 系列就是 Sitting on Chair， 这支也是这个系列第一支的再版公仔。SOC 的系列里面呢 ，Rotor 自己觉得最帅的是罗，不过以前单价最高的其实就是这一支索隆，曾经一度被炒到8500块台币左右，真的是相当的可怕。所以因此呢 ，Rotor 真的是期待这次的再版很久了。这次的造型其实非常的简单，就是呈现索隆坐在垫子上磨刀的样子，没有多余的特效，但是那种专注、蓄势待发的感觉做得很到位。坐垫的部分也有做出压痕，人物只要放上去就可以直接定位完成，组装相当的简单。脸部的神韵我觉得做得不错，把索隆磨刀时那种高度集中的状态有表现出来，简单但是却很霸气。比较多人诟病的地方就是索隆右手的分膜线，确实是还蛮明显的。这边你如果会很在意的话，可能就会稍微扣分一些。但是除此之外，真的没有什么缺点可以挑剔。它的造型相当的简单，但是气势却有做出来。这次再版的预购售价大概在台币3000块左右，以它曾经被炒到8500的价钱来说，现在能够用再版价买到 ，CP 值真的是相当的高。以前如果没有收到、没有玩过的，这次可以考虑入手一支来玩玩看哦。简单来说就是推推。